让漫画更精彩，熊熊动漫解说。在蜘蛛山一战中，善意因为与蜘蛛弟弟的战斗而身受重伤，之后的蝴蝶忍为什么能如此准确地找到他的位置呢？难道真的自带雷达？これよこれ。蝴蝶忍救援之谜。原来这件事的全部功劳都在善意的传讯鸟身上。小麻雀名为五加木，是传讯鸟中唯一的一只麻雀，也是唯一一只不会讲话的传讯鸟，以至于只能听见啾啾叫的善意把他的名字改为了啾太郎。在善意受伤之后，啾太郎全权承担起为蝴蝶忍领路的工作。不过由于啾太郎不会讲话，所以在与蝴蝶忍沟通时颇费了一番手脚。什么意思？是肚子饿了吗？而且在与蜘蛛弟弟的战斗中，善意不仅受到了身体上的创伤，精神上也遭受了不小的折磨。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蜘蛛弟弟的秘密。原来蜘蛛弟弟不仅长相猎奇，表现怪异，身上还散发着极端的恶臭，顶着这种味道战斗，那种酸爽的感觉真的可想而知。